深夜，我和宋南英开车北上的时候，突然接到杨铁成的电话：“老大，安小姐出事儿了。”杨铁成的声音虽然低沉，但是低沉中又带着几分抑制不住的慌乱。一起慌乱的还有我的心。刺耳的刹车声在寂静的街道上响起，我的脸色一下子变得无比的苍白，迅速追问道：“到底是怎么回事？”杨铁成颤声说道：“安小姐应酬结束后回酒店的路上，遭遇了几个黑衣人的拦截，我们的人迅速出手，在护送安小姐回酒店的路上，对方不依不饶地跟了上来，追逐的过程中发生了车祸。”轰！我的脑袋中好像响了一个炸雷似的，我被杨铁成透露的这个消息轰得脸色越发惨白，就连浑身都在哆嗦。安心伤得很重，很重，流了很多的血，我气得牙齿都在打架。叫救护车了没有？叫了，安小姐已经被送往医院，我们的人死了2个。老大，是我们无能，厚葬，给他们家属赔100万，另外给我彻查这事儿是谁干的。我语气森冷地说道：“老大，已经在查了，而且附近正好有4个兄弟正要来海城，我已经通知他们直接去医院，告诉他们给我保护好安心，遵命。待会儿把医院地址给我发过来。”我挂了电话，用最快的速度搞定了导航，一脚油门下去，朝着附近的高速奔去。海城距离临安700多公里，最快的交通工具当然是飞机，可现在已经深夜时分，是不可能有飞机的，高铁更加没有，唯一的交通工具就是开车。我的车速很快，还没上高速的时候，已经飙到了100多迈，车内的气压很低。我没有说一句话，可是宋南英却清楚地感受到了我身上散发出来的那股子骇人的杀气。他虽然不知道安心到底怎么了，可是我的反应告诉宋南英，安心出事儿了，而且还是大事儿。苍茫的夜色中，我驾驶着这辆车宛若猛虎一般，在高速上飞驰，眼前是不断掠过的风景。宋南英很喜欢赛车，可是却从未见识过如此恐怖的车速。不过他并不害怕，他相信我。3个多小时之后，车子下了高速，我1秒钟都没有停留，迅速驾车朝着医院奔去。4个小时后，车子停在了医院，联系到了其中一个保镖，得知安心已经转入了普通病房的时候，我并没有松懈，几乎用了最大的速度朝着病房奔去。病房的门口，我看到了6个保镖，其中2个是女的，其余都是男的。那2个女保镖浑身是血，他们是我派来保护安心的保镖。本来暗中保护安心的是男保镖，但安心这次来临安的时候需要贴身保护，我就换成了女保镖。虽然是女的，却也是退伍下来的，身手很是了得。人怎么样了？我沉声问道。其中一个女保镖说道：“老大，大夫刚刚说没什么大碍，就是脑袋里边还有些淤血，再过几个小时就会醒来。”听到安心没什么大碍的时候，我总算是松了口气。你们辛苦了，也受委屈了，今天晚上的事情我会好好弥补你们的。那2个女保镖的眼神瞬间通红一片，守好外面。丢下了这么一句话之后，我转身进了病房。病房是独立的单人间，安心正在打点滴，她好像是睡着了似的，但脸色惨白的让我看到的瞬间，便是心如刀绞一般的痛，随后便是深深的自责自己没有给她保护好，让她遭受了这样的痛。我坐在了她的旁边，握住了她的手。安心的手一如既往的漂亮，纤细修长，软的好像没有骨头似的。我很喜欢她的手，但此刻她的手却是格外的冰冷，冷的好像一块冰疙瘩。宋南英进来的时候，就看到我紧握着安心的手，我的眼睛有些通红，不是猩红，好像一头发怒的野兽。顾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宋南英小心翼翼地问道。有人想劫持他，发生了车祸。我声音冷得可怕。宋南英心中一颤，她连忙说道：“顾里，这事儿跟我没什么关系，你相信我。你昨天生气之后，我就再也没有想过要对付安心。”我看了宋南英一眼，她的神色有些惶恐。我信你的话。宋南英心中一暖，她有点想哭。这种被人无条件信任的感觉真的很好。顾里，谢谢你的信任，有什么需要我做的？在这边有关系吗？有，查一下是谁想对安心不利。好，我这就去打电话。说话间，宋南英迅速退了出去。病房的门被轻轻关上的时候，我的手机突然响起，电话是杨铁成打来的。我接了起来。老大，查到了，是一个姓季的人派了那些人去的，也是他授权那些人撞了安小姐的车，果然是他。来的时候我就想了很多，这事儿是幕后主谋是谁？他想到最后，觉得季伯族的可能性最大，毕竟除了他之外，其他人没有动安心的理由。行，我知道了。我挂了电话，病房内静悄悄的，我起身，脸色铁青的看着窗外的世界，不知道沉默了多久。我拿出手机开始拨打电话，电话响了好几声之后，终于接通。顾里，电话那头传来了唐雪飞的声音，她的声音带着几分睡意，又显得小心翼翼。是我，这么晚了，你给我打电话，是有什么事儿吗？有啊，唐雪飞，给我做件事情吧。做完之后，我们之间的恩怨就一笔勾销了。唐雪飞浑身一颤，你想让我做什么？江城有个季家，3天之内，我想听到他们家破产的消息。好，谢谢。唐雪飞娇躯猛地一颤，跟我认识那么多年，又在一起那么多年，他太了解我了，我绝对不是一个轻易会说谢谢的人。也就是说，顾里出事儿了，而且还不是小事儿。顾里，你出什么事儿了？我挂了电话，我跟唐雪飞实在没话可说。再说了，我现在全部心思都在安心的身上，也没心情跟唐雪飞闲扯。唐雪飞没敢继续给我打电话，他反手将电话给周川打了过去。周川很快接了起来，去给我查一下，顾里出什么事儿了？大小姐，不用查了，不是顾里出事儿了，是安心出事儿了。他出什么事儿了？车祸，据说现在还在医院急救。唐雪飞娇躯一颤，你怎么知道？大小姐，安心出事故这事儿已经上了新闻，有人拍下了那一幕。视频中，安心都从车里边摔出来了，当时就昏死了过去。我看视频的时候，隐约觉得好像是安心。后来我就给临安那边交通系统的朋友打了个电话，咨询了一下这事儿。
才知道这场事故当场死了4个，安心被紧急送往了医院急救。唐雪飞越听脸色越凝重，难怪我不惜原谅他，也要让他灭了江城季家。看样子这事儿就是江城季家的人干的。原来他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安心。周川，动用一切关系让江城季家破产吧。唐雪飞下达了命令。大小姐，江城季家招惹到你了？没有，季家没有招惹到我，但是他招惹到顾里了。可大小姐，那季家与魔都阮家的关系貌似不错。周川提醒道。你怎么知道？大小姐，我对季家不关注，对于我来说，季家就是个蝼蚁般的家族，但我关注阮家，所以知道这些无所谓。就算季家跟天王老子有关系，也要给我在3日之内让他们破产。大小姐，我冒昧的问一句，您跟顾里到底是什么关系？没关系，但他是我愿意把命都给的人。周川浑身一颤。宋南英打完电话回来的时候，便看到我依然坐在安心的病床前，他依然握着他的手，这一幕很温馨，温馨的让宋南英无比羡慕。莫名的，他竟然有点羡慕安心。顾里，我已经让人去查了，你放心，很快就会有结果的。不用了，已经有人查清楚了，是谁干的？安心的一个追求者，你想怎么做？亦或者你想让我做什么？宋南英迅速追问道。虽然跟我认识的时间不是很久，但宋南英太了解我了，安心可是他的心头肉，现在却被人害得出了这么严重的事情，我不可能无动于衷的。派几个人去江城，把江城季家夫妇监视起来，3日之后季家会破产，到时候让人给我直接撞死他们。我面无表情的说道。宋南英心头一颤，就知道我不会无动于衷的。好的，我这就让人去执行。宋南英没有多说一句废话。另外，让你的人给搜寻季伯祖，找到之后留活口，你想亲自动手？我没有说话，但沉默便是默认。宋南英走到了我的跟前。顾里，我特别理解你此刻的心情，但是这种脏活有的是人愿意做，交给我吧，别脏了你自己的手，你先找到人再说。我沉声说道。好，没有多余的废话。宋南英迅速发送了2条指令。累的话，找个地方去睡觉吧，这边暂时不需要你了。我说道。不累，我要陪着你。听话，我冷声说道。这话带着不容反驳的命令。宋南英小声说道。那好吧，需要我的时候，你随时给我打电话。我应了一声。送走了宋南英后，我的目光重新落在了安心的身上。我真的有许多的话想跟他说，可是看着他如此凄惨的样子，我一句话也不想说，我的心里边特别的堵得很难受。穿越来的时候，我遭遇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被安心逼着离婚。那个时候我是一个局外人，对安心没有任何的感情，只是馋她的身子。后来我如愿得到了她，我有点上瘾了，10几个小时的时间要了她7次，两人也在第2天顺利的离了婚。本以为离婚之后彼此便再也没有不会有交集，毕竟那个时候的安心的心里便只有沈峰。可是命运的发展轨迹从来都不是凡人能猜透的。离婚之后，我不仅没能跟安心变成老死不相往来的陌生人，反而关系越发密切。但那个时候我也依然只是馋她的身子，直到她得知我睡了江清月，直到她难受的去了国外，我才意识到自己貌似有点喜欢上她了。再后来彼此的感情越来越好。在蓝星的时候，我很喜欢蓝星时的唐雪飞，喜欢到命都可以给她的地步。来这个陌生的世界后，我以为自己不会再喜欢上任何人了，可是我还是无可救药的喜欢上了安心。她撬开了我被水泥封住的心。时至今日，我清楚的知道自己对安心的喜欢要远比在蓝星上对唐雪飞的喜欢更加浓烈。我是真的喜欢她，所以在得知她出事的瞬间，我真的有种天塌一般的感觉，一口气开了700多公里赶到了她的身边。尽管她已经脱离危险，可我依然担心，依然憋屈。我的憋屈来自被命运操控的无力感，我的憋屈来没有保护好安心的愧疚。时间1分1秒的流逝，很快天色微亮，很快天色大亮，可安心却依然没有醒来。一向淡定的我也终于不淡定了。小妖精，你怎么还不醒来啊？你要是再不醒来的话，我可要打你的屁屁了。我抢笑着说道，但眼眶却是越来越猩红，也不知道是不是这话起作用了，还是老天爷听到我长达3个多小时的祈祷了。总之，安心睁开了眼睛，看到了他睁开了眼睛的瞬间，我想哭，那种失而复得的感觉让他想哭，可我忍住了。我深吸了一口气，强笑着说道，小妖精，你可算醒来了。安心那双水润的眼眸盯着我看了一会儿，他的眼神中带着狐疑。你是谁？我猛地一惊，小妖精，你别吓我。我的声音都在颤抖，我很惶恐，因为我怕自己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你到底是谁？为什么叫我小妖精？安心一双水润的眼眸怔怔地看着我，我的心急速下坠，开始坠入无尽的深渊。我手指颤抖地按下了呼叫铃，等待着医院到来的时候，我看着安心的那张苍白的脸蛋，我抢笑着问道，那你知道你是谁吗？知道啊，我叫安心，是海城安家的千金大小姐。那你知道我吗？安心愣了一下，看到了他的反应的时候，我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我多么期待安心肯定地告诉自己他记得，可是我失望了。在我无比期待的眼神中，安心摇了摇头，我不知道，但是你刚才提到这个名字的时候，我的头有点疼，我的心彻底跌入了谷底。那你知道你今年多大吗？18岁啊，我刚刚考上了海大。对了，我怎么会在医院？我想哭。安心不是失忆了，他是记忆倒退了7年，回到了高中刚刚毕业的时候。那你知道沈峰吗？我不死心的又问道。他又是谁？我正要说话，一个护士走了进来。怎么了？没事儿，我想问问大夫上班了没有？上了。你需要找大夫？那护士问道。我点了点头。走吧，我带你去。稍等一下。说话间，我冲着安心说道，你先休息一会儿，我去就来。
可以啊，不过你能给我爸妈打个电话吗？我一个人在病房内，有点害怕，已经联系他们了，他们正在来的路上。我信口扯淡，我怎么可能让安心的爸妈将他带走？他们就是一对见利忘义之人，本来就想把安心卖掉换取最大的利益。若是安心真被他们带走了，以他们的性格，指不定要让安心跟谁联姻呢。现在安心忘了自己，也忘了这7年当中发生的事情，在他心里边，他的父母还是深爱着他的。到时候他们一蛊惑，安心铁定就会同意嫁人。我当然不可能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大夫姓张，是个50多岁的女大夫。昨天晚上就是她给安心进行的急救，本来应该休息的她，此时此刻还在给安心写病历。张大夫，昨天晚上的那个急救的病人醒来了。带着我进来的小护士说道：“醒来了，状态怎么样？”张大夫迅速问道。我沉声说道：“还好，就是他的记忆倒退了7年。”张大夫一怔，他放下了手中的笔，抬头看着我：“你怎么知道？”我问他了，他今年25岁，可他以为自己刚刚高考完。你是他什么人？老公。我干脆利索的说道。张大夫点了点头。昨天晚上急救完你老婆之后，我就意识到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因为他的脑袋里边有淤血。其实像你老婆这种情况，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之前也有几个病人出车祸之后丢了几年的记忆。那他这种情况该怎么治疗？我虽然懂点医术，但他治不了失忆症啊。开颅把淤血取出来，但其实我不建议这么做，一来没必要，二来怕造成2次伤害。其实这些淤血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慢慢消化掉的。那他的记忆呢，也会慢慢的恢复吗？张大夫沉默了，他神色变得有些严肃，坦白的说，各有50%的几率，也就是说，他可能会想起来，也可能这辈子都会恢复不了记忆了。理论上说是这样的，我的心碎成了豆腐渣，很疼很疼。我不是怕安心再也恢复不了记忆，我是怕他彻底忘了自己啊。我倒是建议你别灰心，等到他可以出院之后，你每天带着他去他成长的地方看一看，或许某一天他看到那些熟悉的场景的时候，就会突然想起来。张大夫又说道：“好，我会的。你先去吧，等我写完病历之后，我会去看看病人的。”好，谢谢，不客气。对了，其实怎么说呢，他昨天出了那么严重的车祸，可是只伤到了大脑，已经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别因为他失忆就抛弃他，明白我的意思吗？我点了点头。我怎么会抛弃他吗？迈着沉重的步伐从医生的办公室出来后，我朝着病房走去。刚才张大夫说的话就好像是炸弹似的，狠狠地在我的脑袋上炸了开，炸得我到现在浑身都有些发麻，炸得我心特别的乱。我想抽支烟，想让自己迅速冷静下来。进了一旁的步梯间，我给自己点了支烟。吞云吐雾间，我开始盘算着接下来的路。安心记忆倒退了7年的事情已经成了定局，我确实很难受，也难以接受这样的结果。但事情依然到了这样的地步，就算自己难受的想死，也得尽快振作起来。毕竟自己要是一蹶不振的话，势必会牵连到安心。当务之急是想安抚好他的情绪，等到他能出院的时候，带着他回海城，到时候就让他住在别墅内，好好的开始给他调理身体，然后每天带他找回他丢失的记忆。打定了主意后，我给宋南英打了个电话，宋南英就在车内。虽然答应我要去休息，但他哪里能睡得着？在哪儿？我问道。在车上。困吗？还好。你需要我做什么？给医院打点一下，我要找最好的专家给安心会诊。交给我。辛苦，狗东西，不许跟我说这种废话。尽管被骂了，但我的心里边却是暖暖的。我笑了笑说道：好，我不说了，先就这样。彼此挂了电话，我转身进了病房。安心正在打电话，准确的说，他正在接电话。我刚进来就听到他跟电话那头的人撒娇的说道：妈，我也不知道我是怎么了，但我现在在医院，是一个陌生人在照顾我，我有点害怕，你跟我爸赶紧来接我吧。我心中猛地一惊，我没想到自己出去了一趟，安心竟然已经联系上了他的父母，但我没有阻拦。眼下安心丢失了7年的记忆，不知道自己是谁，所以我清楚的知道，当务之急是想培养他对自己的信任感，只有这样才能让自己与他的心慢慢走近，而且对于他后续的治疗也会大有帮助。安心听到开门的声音，扭头看了我一眼，在他看向自己的时候，我笑了笑，我笑得很是含蓄，很是温柔。安心这时问道：这里是那个医院啊？我妈妈想来接我，要不我来跟她说吧，好不好？我柔声问道。安心犹豫了一下，可还是将手机递给了我。麻烦你了。没事儿，我接过了手机。你是顾里？电话那头传来了安母那咆哮的声音。我笑了笑说道：对，是我。要不是安心还盯着自己的话，我早就破口大骂了。我女儿好端端的为什么会出车祸？这事儿啊，我正在查。我也很想知道季家的人是怎么知道安心来了临安的，而且还在争抢他的过程中导致他发生了车祸。我似笑非笑的说道。电话那头的安母一怔，她显然没想到我竟然已经知道这事儿跟季家有牵连。少废话，我问你，我女儿现在在哪个医院？行，我知道了。你放心，我会照顾好她的。说着，我挂了电话，然后趁机关了机，将手机还给了安心后，我笑道：怎么办？你妈妈说她有点忙，实在没时间来接你，让我先帮忙照顾一段时间，你这边可以吗？你是坏人吗？安心水润的眼眸直视着我问道。我被这个问题逗笑了。坏人怎么可能告诉你他是坏人啊？那你为什么要帮我？还是说是你导致的我出了车祸的？当然不是我导致的你出了车祸，事实上我就是个好心人。你被车撞了之后，我带你来的医院。安心半信半疑地盯着我，我笑了笑问道：怎么，你不信？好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虽然我不认识你，可是你说的每一句话我都让我莫名的愿意相信你。我有些心酸，我很想告诉安心你会相信我，是因为你爱我啊。可这句话我不敢说出口，我怕安心会对我产生提防心理。要知道他现在一直以为自己是一个刚刚高考完的人，可能是因为我长得帅的缘故。我笑了笑说道。安心俏脸一红，你长得还确实挺帅的，就是有点老啊。我无语，在安心的视角中，他现在才18岁，而我已经25岁了，他当然会觉得我有点老。好吧，我开玩笑的，你别生气。既
见我有些无语，安心赶紧解释道。我笑道，我没生气，18岁的你真的很鲜活啊。我本来想说的是毒舌，但怕他会不高兴。不过鲜活也是我最直观的感受，我真的觉得安心很鲜活。鲜活，这个词挺好的，我喜欢。对了，你刚才说季家为了争抢我是什么意思？我记忆中好像不认识姓季的人。我很想告诉安心真相，可是又怕他刚刚醒来承受不了，所以我决定暂时先隐瞒安心，等到他回海城的时候，自己再慢慢的告诉他。我刚才表达错了，是一个姓季的家伙撞了你，他属于酒驾，现在已经被警方控制住了。这样啊？安心恍然大悟，我笑了笑，18岁的安心可真是好骗啊，鲜活单纯。俩人正聊着，宋南英的电话打了进来，我顺势接了起来。狗东西，安心的母亲从海城出发了，估计是想来接回安心。行，我知道了，给我找最顶尖的医疗团队，让他们在别墅内待命，已经在安排了。宋南英沉声说道。我笑了笑，该说不说，宋南英虽然年纪不大，可是做事儿倒是挺周到的。那你应该知道我接下来想做什么吧？知道，我已经调集了私人飞机，你随时可以带着安心回海城。干得漂亮，准备车辆吧，我们待会儿就出发，10分钟之后，我安排的车辆就会到位。行，你去跟大夫打个招呼。彼此挂了电话，我冲着安心问道：“你身上还疼吗？”安心点了点头，疼，好几处都破皮了。他有点委屈，可怜兮兮的样子让我有种心如刀绞的感觉。妈的，等找到季伯族之后，我要亲自开车狠狠地撞那个畜生。是这样的，我们现在在临安，我准备带你回海城，你觉得可以吗？我问道。安心被刺激到了，一双美目瞪得跟亲信似的。我在临安？我怎么会在临安啊？回去的路上，我跟你解释，好不好？那好吧，你可以去给我找个轮椅吗？我现在身上有点疼，走不了路。没事儿，我抱你下去。我下意识地说道。话音刚落，安心那白皙的俏脸瞬间泛起了一抹诱人的潮红。她小声说道：“这不好吧？你是男生，我是女孩子，我们非亲非故的，我怎么能让你抱我呢？”我又想笑又想哭，我很想告诉安心，我们是的关系比你说的非亲非故要亲密100万倍。可她记忆倒退了7年，什么都不记得了。现在自己就算说了，她也未必会信，还是待会儿上了飞机之后再告诉她吧。你说的对，但你现在不是特殊情况吗？安心犹豫了一下，那好吧，我走到了她的跟前，弯腰将她轻轻地抱了起来。安心的双手下意识地勾住了我的脖子，这个举动让她一怔，她脱口而出问道：“为什么你抱着我的时候，我感觉有种很熟悉的感觉，而且特别的踏实？我们之前认识吗？”